各位老师、各位朋友们，大家好啊！看看我发现了一块什么样的石头？看看这一块怎么样，给不给力啊？看看宝石光泽，哎呀，太漂亮了！这一块你看，和周围这些石头形成了鲜明的对比啊！看看，这不就起来了吗？看看，哎呀，虽然小，但是漂亮。咱们这边也给它搞点水。这上面这个纹路，你看，像小斑马的纹路似的，有点意思啊。而且还是稍稍有一些玉化了的，唯一的不足就是有个小缺口，不知道是怎么弄成的。但是这一块石头是真的不错，看看光泽度特别好，看看挺不错的。好，喜欢户外捡石的朋友们可以关注我一下，感谢各位石友朋友们的支持。